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来。今天影片呢是来讲一下欧莱雅新出的2款海绵，一个是粉红色的 Foundation Blender， 还有一个呢是 Contour Blender。那现在呢，我就想用它们2个和 BeautyBlender 做一下对比，看一下各方面的表现怎么样。这2款海绵呢，我都有单独的使用过几次，只是说没有把它们放在一起做一个对比。那今天就是说我的右半边我打算用这个绿色的 Contour Blender， 然后左边的话用这个 Foundation Blender， 额头的话呢我就用这个 Beauty Blender。那先来简单的介绍一下 Foundation Blender， 它干的时候呢跟 Beauty Blender 相比是比它高一点，然后它是一个葫芦形状的。这一款 Contour Blender 呢，它的一个形状是椭圆形的，扁扁的。高度的话比Foundation Blender 高一点点，就就那么一点点。摸起来呢，这一个柔软很多，而这一个比较硬。Beauty Blender 的话是3个里面我觉得是最软的。大家可以注意一下，这个 Contour Blender 的这一头有点变形了，是在我洗的过程当中发生的。我当时也没有很用力去洗，只是那种很正常的那种力度。所以后来我就觉得说，可能就是它的一个材质的问题，会比较容易发生变形的情况。而这一个 Foundation Blender 呢，就完全没有什么变形的问题，而且我洗它的次数是比它多很多。好，那再回到这2个，就像我前面讲的 Beauty Blender 是最软的， Foundation Blender 的话是其次，然后回形的这个速度的话是 Beauty Blender 更加快一点，没有差很多，但是就是说你可以感觉得到。好，那接下去我就打算把它们都弄湿，那我这边有1盆水。好，那这个的话已经完全的给浸湿了，我就再拿一个纸巾，再捏一下，把多余的水分给捏出来。接着呢就是 Beauty Blender。那一样也是用纸巾将它再捏一下，将多余的水分弄掉。好，接下去是这一个 Contour Blender， 这一个的话就明显觉得吸收的水分好像没有那么的快，就你要捏蛮久的其实。然后就算它浸湿了，也没有说会柔软到很软。再捏一下。好，那浸湿之后呢，我们来比较一下大小。这3个的话呢，Beauty Blender 和 Foundation Blender 基本上是差不多高了，我觉得是一样的大小。然后因为是葫芦形状的嘛 ，Foundation Blender 还稍微就胖一点点。Contour 和 Foundation 这2个呢，还是 Contour 大一点，然后它的一个宽度的话，基本上是增加了1倍。好，那今天呢，我用的这个粉底的话是这2个，一个是 Loreal 的 Infallible Pro Matte， 还有一个是兰蔻的24小时粉底液，我就打算混起来，因为这个太白了，这个有点黑。我挤一点在手背上。
然后再用一把 foundation brush 混一下，先涂右边。 然后再用contour blender。那因为它的一个形状的关系，在鼻翼还有眼角里面呢是非常方便可以碰到的。那我在晕开的时候呢，我能够明显的感觉到它的一个按压粉底的时候比较困难，就感觉那个粉底啊还是浮在脸上，它 有一种不能很好的将粉底给压匀、压进去。那这个呢是留在海绵上面的粉底，没有很多，所以它吸收的粉底液、吸收的产品的量还是蛮少的。好，接下去是左半边，用的是 foundation blender。 我先用这个屁股，然后鼻翼的话，我就换成侧面的。眼下呢，我就用顶端。那这一头呢，稍微比较困难一点，因为它没有到那么尖，可以真正好好的去。 达到这一个细节的地方，但也不是说晕不开。那我明显的感觉到呢，用 foundation blender 的时候，上妆速度会快一点，然后不需要很费力的去把它给晕开来。现在额头这边呢，我就用 BeautyBlender。 还是先用屁股这一头。 大范围的将这个粉底给晕开来，然后再用顶端去处理一下眉骨这一块。因为我今天画好眉毛了，所以不能很莽撞的去压它。 那前面忘记给大家看 foundation blender 的一个吸粉的情况，感觉也并没有吸收很多，但是跟 contour 相比的话 ，contour 吸的粉更加少。好，然后再是 BeautyBlender 的这一个吸粉的情况，跟这个 foundation blender 相比的话，并没有差太多。 好像看起来这个吸的更加多一点，对不对？颜色更加深一点，但其实因为它就是说本来的颜色就是这个肉色的嘛，所以在视觉上面的话，好像觉得说比较多。那接下去呢，我就做一下修容，看一下在这方面的话 ，Contour Blender 是不是做的更加好一点。然后我换一头干净的这一头，去沾取这个膏体。 要在我要修容的地方，看得出来吗？这一条线，然后晕开，然后我就再用侧面，然后翻过来，我再用干净的这一个侧面。 将下缘再晕一下，修一下。那我接下来再做一下额头的一个修容。那用下来呢，感觉并没有想象当中那么的差。 在修容的位置方面，我觉得做的还是蛮精准的，因为这个形状的关系。然后在晕染方面的话，觉得还是有一点不给力。那我左半边的修容呢，我就打算用这个 foundation blender
看一下晕的怎么样。那手上还有一点这个粉底液，同样我用这个顶端去沾取，然后涂在我想要修容的这一个位置。然后用干净的上半部的侧面去晕开。好，接下去就是额头这一块，将剩下来的一些粉底也沾掉。好，那我现在拉了一个近景，大家可以看一下两边的毛孔。用这个 Contour Blender 的这一边呢，毛孔比这一个 Foundation Blender 的更加明显一点。我不知道在视频里面大家是不是能够看出来，但是我这个自己本人看的话是蛮明显的。那再看一下 BeautyBlender 晕出来的一个妆效。好，那小小的总结一下呢，就是不管从上妆的使用感还是妆效来讲的话，欧莱雅的这一个 Foundation Blender 和 Beauty Blender 是有的一拼的。除了它的一个形状跟 Beauty Blender 的不一样之外，我觉得其他方面真的是超级的像，也非常好用。再加上它的价钱也不贵，所以我真的是极力推荐大家去入这一块试试看。我相信你们应该会像我一样那么的喜欢。那相比之下呢 ，Contour Blender 呢，我个人觉得没有太大的必要去入，因为它能做的 Foundation Blender 都能做，而且它做的更加好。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如果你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可以在下面留言给我。那我们下期影片再见，拜拜。